吃完晚饭，你顺手将剩菜放进了满满当当的冰箱，当你逐渐忘了那盘被你放入冷宫的佳肴，当你再次注意到它时，它已经在冰箱里待了1周，散发出冲天的怨气，拷打你的鼻孔。把食物放进冰箱已经是现代生活的常规操作了，但是冰箱究竟能为食物们保驾护航到哪一步？又是谁在和你冰箱中的食物搞腐败？大家好，这是塞浦路尔锵锵，今天我们吃冰箱里的饭。冰箱能让食物保鲜呀，对每个人来说似乎都是常识。但是就以常温中的极易变质的巴氏鲜奶为例啊，尽管它出厂时都要经历一番巴氏灭菌方法，但还是会有对高温耐受的细菌残党或芽孢存留在牛奶中，如乳酸杆菌、大肠杆菌等。这些室温菌中翼的繁殖温度通常横跨15度到45度，它们会在这个区间大量繁衍，让你的牛奶发烂发臭。而嗜热菌则可以在40度到80度子孙满堂。对于它们呀，低温保存的重要性就凸显出来了。多数家用冰箱的冷藏温度都设定在0到8度之间，它理论上足以突破常见的室温菌、嗜热菌的下限，对它们的生命活动进行物理施压，从而极大的延缓它们祸害食物的脚步。但故事并没有结束，因为另外一个微生物群体却将这样的环境当成了充满有机物的桃花源，开始在冷气中悠然自得的繁殖。这就是嗜冷菌，它是可以在相对其他菌种来说极端的寒冷环境下生存并繁衍的菌种的统称。你很容易在0到20摄氏度的环境里找到这些家伙活跃的身影，比如冰箱的冷藏层。嗜冷菌的生物蛋白质中通常富含疏水性残基，这能增强它们的蛋白质柔韧性。一些嗜冷菌还会产生抗冻蛋白或冰结合蛋白，能控制冰晶的生长和冲结晶。外有棉衣，内有火炉，这让这些家伙能在足以冻裂嗜热菌、冻瘪嗜温菌的环境里依然坚挺。事实上一台家用冰箱中的细菌数量可能超乎你的想象。中国疾控中心曾对北京居民的家用冰箱做过一次抽样调查，冰箱冷藏室表面的采样检测显示冷藏室中每100平方厘米就有约 1.25 到25亿个活菌，同时还检出了每100平方厘米含真菌和霉菌约50到87万个。这些微生物都试图在你的冰箱里扎下根，扩大自己的队伍，而你放在冰箱里的食物就成了它们的能量宝矿。值得一提的是微生物们对于食物的选择也不是来者不拒，不同的嗜冷菌对于腐败对象有着不同的嗜好。以肉类为例造成红肉，比如说牛肉在冷藏的过程中腐烂的优势菌主要为假单胞菌。冷鲜鸡肉腐败现象中的优势菌包括粪氏冷杆菌、豹氏不动杆菌、弯曲假单胞菌，而鱼类腐败中的优势菌则主要包括棘毛杆菌、无牙孢杆菌、肠炎弧菌等。这些小东西在冷藏肉上大量繁殖，随之产生的是大量具有粘性的代谢产物。当肉类表面每平方厘米的细菌数量达到5到6乘以10的7次方时，肉的表面就会明显出现粘性物质。爱荷华州立大学的研究人员曾经观察了在5摄氏度环境下被冷藏的牛肉和鸡肉的状态变化，发现这些细菌在低温下依旧非常勤奋。在他们的不懈努力下，鸡肉在5天左右就开始有变质迹象，第6天就开始发黏了。牛肉则是在8天左右开始变质，10天左右开始发黏。在消耗营养物质的同时这些细菌也没闲着，开始边吃边拉，产生诸如乙酸、丙酸、异丁酸、异橙酸等有机酸，伴随着氨和硫化氢的混合物，准备骚扰你的鼻孔。家用冰箱常见的除臭剂、除臭盒也许可以部分的缓解这部分气味，但毕竟是治标不治本。等过一阵子，这种气味就会卷土重来。在冷藏室里遭受嗜冷菌强扰的不仅仅是肉类，蔬果们也难逃一劫。糟蹋它们的主要是欧氏直病杆菌属中的一些菌种。这些蔬菜腐烂现象被称为细菌性软腐病。这些细菌会分解蔬菜中的果胶，让蔬菜变得发软发黏，变成软烂的一滩，并产生异味。你家冰箱里的土豆烂了，青椒软了，有可能就是这些家伙干的。受真菌侵蚀的蔬果则会在表面产生明显的霉斑，或者窜出长长的绒毛，或者变色腐烂。无论你看到哪种现象，都要记住一点：当是蔬菜不能要了。如果放任这些嗜冷菌在你的冰箱里肆虐，遭殃的可能就不仅仅是你的食物了。根据世卫组织的最新统计，每年全世界有6亿人因食用受污染的食品而患病，造成3300万健康生命年损失。沙门氏菌、弯曲杆菌和常出血性大肠杆菌是最常见的食源性病原体，每年都会在全球范围内影响数百万人。临床症状是发热、头痛、恶心、
呕吐、腹痛和腹泻。还有一类食源性疾病，如李斯特菌感染，虽然疾病发生率较低，但是后果却相当严重，可能导致败血症和脑膜炎，使其列入了最严重的食源性感染。美国兰陵公司就曾在2015年因冰淇淋设备感染李斯特菌而导致了3人死亡。而上述的这几种致病源都曾在家用冰箱中被发现。北京市疾控中心曾在北京市5个区共计359户居民家中的冰箱冷藏库进行了取样检测，在采样到的718个涂抹标本中，李斯特菌、伊尔森氏菌和金黄葡萄球菌的检出率分别为0.14%、0.42%、1.25%。Bolton 等科学家从爱尔兰1020户居民的家用冰箱中取样进行检测，并分离出了金黄色葡萄球菌、沙门氏菌、单增李斯特菌和伊尔森菌等多种食源性的致病菌，检出率从2%到41%不等。以上这些检出数据看着不高，但足以代表你的冰箱冷藏室里有概率埋藏着健康炸弹。此外除了这几种知名度最广的致病菌种，冰箱里还存在着大量的其他可疑分子。在另一场针对家庭冰箱的冷藏室抽调中，研究人员从30台家用冰箱中分离出了共计51种的251株细菌，其中条件致病菌多达49种。人一旦不慎入口，就可能导致上吐下泻，甚至更严重的情况。那对于这些冰箱里的潜在威胁，我们普通人该怎么办呢？首先最重要的也许是确立冰箱并不能完全保障食品安全、新鲜的观念。切记不要把所有吃不完的东西都随手塞进冰箱，更不要过于放心的把从冰箱拿出来的食物送进嘴里。冰箱冷藏室的微生物污染是众多因素共同导致的，可能是食材的放置和处理不适当，也可能是冰箱使用时间过长，可能是日常清洗和维护没有做到位。那为了降低这些风险，我们能做的事情其实有很多。将食物进行正确加工和储存，不同种类的食物分区域存放，并做好物理隔离。从冰箱里拿出来的生食和熟食务必彻底加热之后再食用。千万不要吃可疑的食物，储存过久、气味滑稽、出现明显腐败没坏现象的食物都包括在内。定期清理冰箱，扔掉有腐坏嫌疑的食物，并对存放过腐败食物的部位进行彻底的加工消毒。可以的话，每个月进行至少1次的冰箱大扫除，腾空冰箱以后，细细的清洁每一个角落。最后，祝你拥有一个健康美丽的冰箱。这里是赛博实录，如果你觉得今天的视频还不错，欢迎一键3连。如果你也想知道在这个时代谁决定了我们吃什么，可以关注我们。下期再见，拜拜。